现在吃完饭准备收拾我这个床底下，这个床特别沉，挪不动，就是这底下好多灰，平时也擦不着。我昨天看见了，我就特别难受。昨天晚上我都想着这事儿，我待会儿准备把床拆了，我自己整。这个床可沉了，推也推不动，只能拆了。